这儿还有个淫贼，给我拿下！是。怎么，当着知府大人的面，还不快快束手就擒？这不是那死太监要我自杀的北凉知府苏云熙吗？哎，你们真的是误会我了，我才刚来这儿，我什么都还没干。看你这副模样，昨夜是在这醉仙楼过的夜吧？你干嘛？非礼啊！说，他昨晚翻云覆雨没有？我说，他昨晚折腾了我一夜，今早他还要来。你个淫贼，你还有什么可狡辩的？哼，我尼玛，我现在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呀！知府大人，快看，这桌子上竟然有这么多金银珠宝。说，这些钱是怎么回事？这让我怎么说呀？我总不能说这是买他的人头钱吧？让你说。我看来是来路不明的赃款，查封没收。是。老子的钱你们也敢拿？拿去花，拿去花。知府大人，这里还有一幅画。这画上女子怎么和知府大人一模一样？说，这画又是怎么回事？我总不能说这是客户的沙拉玛订单吧？知府大人，据我所知，这些淫贼日常风流作乐，玩得极其变态。他们会出大家闺秀的画像，贴在这些娼妓脸上，幻想为其本人，从而满足淫欲。什么？你竟敢意淫知府大人？什么？我是冤枉的，我什么都没有做啊！把衣服穿起来，把人给我带走。啊！